险呐、啊。所以你一直要在观察观察，然后那个时候做出你的决定。如果你买了以后，你看盈利很好，你认为它会，它将来会一直成长的话，你买进去，如果情况不对的话，我劝你赶快溜。真的，我是这样想，因为你不能很肯定嘛。有一些公司你是看得到的，有一些是看不到的，啊。两个股要问，一个是 DKSH 啊 ，DKSH， 它最、啊、DKSH 啊 ，Yeah， 最近它的那个 quarterly profit 啊，有稍微有增长一些，但是它有一个 one off impairment 啊，那个 one off impairment 是非常大，所以我想知道。我要怎么样可以确定它下一个 quarter 还有没有 one of impairment？ 我没有办法答你一个问题。那么 DKH 的故事是这样，它有一个时期很久以前啊，它曾经跌到很低，也不赚钱，赚上两分钱。那么我是 one of them 啊 ，who has spotted it 啊，就是说它快也不是最低的时候，快四五钱，我又看到它，这个我买进去，那么这个也没有赚到最后了，三几块钱就卖掉了。那么这个公司现在啊，它是这样，它这个公司是瑞士的公司，那么它这个公司的 management 呢，它把它到一个阶段，它把它整个把它 revamp， 那么现在的 management 所采取的经营方式看起来是对了，它不是在做跟你讲来说，喂，我代理这个东西卖的时候也不是这样子，我跟你开发市场，好像你的产品给我回去做的话，我除了赚你一点点，我跟你跳去，我给你所有关于你的商品的情报，哎，这个市场里面怎么变化，他会给你讲，然后收你的费用。那么这种方法呢，他改变了这个以后呢，业绩有很好的改变。那么现在来说，应该是上了一个看不固定的这个 better 的，那么 business model 应该是对了啦。那么将来会怎么样，你就是好像其他别的公司完全一样，你要一直的观察。如果他没有什么变化，一直赚好的话，你就可以不卖了，明白吗？是这样。所以你说为什么 one off 那些，我和他们讲，我最近没有注意到那个问题啊，所以不能够答你。我以前被你对 LNG 点看法。LNG 啊 ？LNG 啊 ？LNG 啊 ？LNG 的问题是这样，它也是一个非常特殊的情况啦。他的现金大概手头有五角钱，四毛八。他现在的那个，现在这个股价才三毛多，啊，那么这种情形呢，我以前没有办法答，我没有办法答，现在我可以答你，就是说啊，他的成长在那里，你不能够答这个问题，对不对？成长在那里，成长不在那里，就是使人家不要进他的公司的其中一个原因。FACB 它的现金一块八毛四，你以为我坐在那里回去算一算，现在的股价才一块零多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人家看不到将来的那个方向在那里。这个东西如果有记者不能够写啊，就是说我要坦白的跟你们分享我的想法。那么以前我就啊，你讲这个问题呢，就以前我的毛病，我所做的错误，我以前的毛病就是说，哎，我买的是这家公司的股份 ，OK。如果我现在来创这个公司的话，它的资产有1亿。现在股价计算，我把它全部买回来才4000万，为什么不值得？我用这个标准来说，我在参加这个生意吗？我要建立一家公司，可能要5年10年吗？那么现在你还要不单拿你1亿元的这个东西，你我假设我全部买回来4000万卖给我，为什么买不得？我以前是这样，错，没有。这个样的算法没有使我 get into trouble， 就是说使我啊陷入一个情况，说我 lose my all my money， lose my bank 啊 put in that rate 啦、啊，但是很慢赚钱，明白吗？我们的时间有限，那么我们希望能够赚快一点，能够真正使你的股票上升的是它不断在创造财富、创造价值的公司。你如果这个公司不能够很肯定的话，人家不要，明白啊？嗯。问你股哈，那 UDK 啊？你来给他一个机会。Deals protection 啊 ，Deals protection 是 consider as 成长股吗 ？Deals insurance。June Pro，Jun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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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rotection 啊，那个。June Pro。